辅选候选人重量级来宾再助阵，放下所有包袱的朱立伦再推出全新作品。一下共骑脚踏车，一下漫步东罗西畔，与立委候选人谢依凤制造粉红泡泡，拍唯美爱情片，用经典老歌重制怀旧伴唱带，索性不现身，难道是因为上回作品太惊人了吗？海哭的声音，这片海为你爱多情，被你祈祷第一排，两人背对背，萧伯快上高歌，专业表情、肢体动作超到位，走音不要紧，没有偶包，继续唱。海哭的声音，不止唱歌，朱立伦豁出去，连和候选人坐云霄飞车都很有戏。张大嘴巴，朱立伦放声惨叫，抛下过往形象，展现全新自我。默认将接韩国瑜全国竞总主委，朱立伦卯起来当起最称职助选员，与韩国瑜分进合集，力拼2020翻转绿地。记者詹晓晨、陈崇越台北采访报道。